葬在浪尖上，苦苦思索。我曾经向贫困与落后呐喊，我终于长到了历史与今天的长河里。我要发誓，向命运之神去挑战，不要去埋怨父母给我们的贫穷与落后的土壤，不要去埋怨世间的沧桑摧残过我们受辱的脊骨。我绝不会去祈求上帝降给我一片肥沃与文明的家园，而让我会在暗夜碌碌中死亡。既然是命运，我要向命运去挑战。我越是上帝的叛逆者。多少岁了，我曾经